吉隆坡高庭今天继续审理前首相纳吉的一马公司案。控方证人透露，纳吉在2013年8月从银行户头转移6亿2千万美元，马币大约20亿3千万令吉的时候，银行并没有发出警报。Ambank 分行经理乌马德威今天向法庭解释，纳吉转账时没有触发国家银行所规定的反洗钱警报，因此纳吉的转账没有受到阻拦。他补充，如果要触发警报系统，就需要和交易金额、交易目的和户头持有人所透露的转账原因有关。另一方面，乌马德威表示，他不确定有关阿拉伯王室捐钱给纳吉作为礼物的说法，因为他对辩方所出示的文件并不知情。有关文件据说是沙特阿拉伯王子在2011年签署核发给纳吉的文件。辩方今天在法庭上念出这份由沙特阿拉伯沙乌王子写给纳吉的信函内容，主要赞叹纳吉使用伊斯兰原则治国，并基于彼此之间的友情而决定汇款给纳吉1亿美元作为礼物。